这首台语歌全是台湾合唱之父吕泉生的作品，跨界美声歌手海莉用歌声展现他对东方文化的热爱。 台中花都艺术季周六晚开幕之夜，邀请歌手海莉二度踏上台中开唱，歌后美声点缀山城夜空。我们今年呢以海莉啊这个美声的作为我们今年花都艺术季的开幕，相信呢能够带动今年我们两百多场在53个场地，今年精彩的各项的活动。开幕表演就是重量级，歌后海莉演唱后，接下来一连串的演出将延续到12月底，用艺文装点中台湾。记者台中综合报道。